Hello，同学们，大家好。像我们经常在做爬虫的时候会遇到这么一个情况就直接鼠标右键打不开 F12，或者我们通过强制的在工具栏当中来打开咱们的开发者工具来看打开。然后当我们打开开发者工具之后，我们发现我们的页面它跳转变化了，对吧？那么像这种它到底是一种什么样的原理构成的呢？那么今天就带大家来解决这个案例。好。那么像在这里，首先欢迎各位来观看咱们2024最新逆向入门教程，我是本次的主讲老师何老师。OK，那么像在这里我给大家来看一下今天我们将来学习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关于它的一个反调式的一个处理，反调式的处理。OK，那么我先把网站做一个记录，因为等一下它会变。OK，我们来看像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中国土地市场网像在之前有讲过，但是它最近更新了那么它的更新是怎么一回事呢？就是当我们右击或者说通过咱们的一些工具来打开它的开发的工具，当我们打开的时候，我们会发现它的这个页面它会自动的给我们进行关闭。那么它像这个到底是怎么来实现的呢？我们首先要记住一般像这些所有的反调式处理不管是反 debug 也好，还是说这种页面跳转也好，对吧？等等等等，它其实就是监听的我们的一些，比如说键盘鼠标或者说它在里面的 JS 代码里面检测了我们的像素，对吧？如果当你的像素做一个某个值，然后它就会重定向它就是这么一个逻辑那么首先我们先来看像键盘、鼠标或者 JS 像素等相关的一个检测它其实里面还有一个像叫做 Windows.close 关闭，它会有这么一个方法。那么像在这里，我们来看一下首先像这种网站，我们也可以先打开咱们的 F12，然后在它的右下角右下角会有一个事件侦听断点，我们找到它的事件侦听断点，在事件侦听断点当中它会有一个脚本，我们先把它进行勾选。那么这个勾选脚本之后就是让它来进行触发，来我们访问这个网站。你看我们来访问，访问的时候，它首先会给我们来触发我们的脚本。那么当它触发脚本之后，我们首先先做第一件事情。来，我们来看一般正常而言，就是比如说它是键盘监控，像键盘监控在它里面会有个数值我记得好像是122还是123来着的122还是123，我们来试一下它会有个映射的一个编码。来，我们首先在这个地方可以 Ctrl+F 搜索一下122它没有是吧？来放掉，没有，来放掉，没有，放掉，那还是没有来放掉。还是没有，来放掉这都是 VM 文件。VM 文件的话，可以直接快速跳过。在这个文件当中有两个我们看一下。它是列表里面的，那不是的这有一个这个也不是的来，我们来把它放掉。这有18个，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拼接的来看一下，这个是调用模块，好 ，RGB。在这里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这18个好像也不是的那直接把它放掉。这个没有，来把它放掉，没有，把它放掉。好，放掉之后，我们看一下这个里面还是没有，把它放掉。这有一个，不对，放掉。我们发现好像定位不到，对吧？因为我们在很多时候我们会发现我们的键盘的这个映射它这个字符编码你不一定记得住，我记得好像是123。那么有没有使用更好的方式呢？当然是有的其实我们还有一个方式，就是来进行它的窗口的一个监测。像窗口检测，就是说来检测它的这个 Windows.close 什么时候来进行关闭的。其实我们也可以，你看，像这个可能会更加的标准，因为在很多时候它有些网页它并没有去进行键盘的监测。对吧？它没有进行键盘的监测，因为我们是可以正常的打开开发者工具的但有些网站是不行的，所以你们要注意一下我们在这里重新访问一下这个网站，来，你看勾选脚本，然后重新来访问这个网站，来重新访问一下来脚本断点，然后我们在这里去进行搜索，我们来搜索这个 Windows.close，来搜索一下，好，然后来执行，没有，没有，没有。没有，没有没有，一直都是没有的你看还是没有。来在这个地方有一个，来我们来看，就在这个地方。所以我们来看我们可以看到，像在这个地方它里面会有一个 Windows.close，对吧？并且像在上方，它其实是有做了一些判断，像它的页面的判断以及它的一些重定向，看没有？
那么像在这种情况下，我们该怎么去处理呢？首先啊，像这种情况，我们可以直接把这个给它折起来，折起来之后，然后右击啊，把这个地方啊保存一下，使用本地的方式来进行覆盖。我们在本地来新建一个文件，然后把它给覆盖掉。好，来把它覆盖掉。覆盖掉之后呢，我们现在就把这个文件给它进行，对吧？把这个代码给它注释掉。那这个不要了，把它全部注释掉。来把全部注释，然后 Ctrl S 保存一下啊。然后在这个文件里面，你可以看到这是它的一个大概的一个处理文件。那么我们需要注意一下啊，就是在这个文件当中啊，我们可以尝试一下看一下它还有没有关于我们的一些检测。首先我们可以大概的看一眼啊，就是看里面有没有关于我们的一些检测，来往上翻一翻，来往上翻一翻，好像没其他检测了啊。你们也可以搜关键字啊，就是搜刚刚老师说的122是122啊，来看一下啊，这个文件我们刚刚有搜过啊，好像没有，对吧？我们能够看到，在这个文件的话，好像没有122啊，它有个 H，是调用模块，然后这个也不是的，这个地方的话也不是的，这是 RGB 颜色，它里面好像没有，是吧？里面没有啊，对吧？好像映射的是122还是123来着的，我们试一下123，哦，它映射的是123啊，不是122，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个有没有啊？来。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地方它有个 L，对吧？有个 L 是等于了我们的123。那么在这里我们可以看一下 L 在下方有没有做处理啊？它这里同样是有个大的方法，对吧？一个大的方法。首先在这下面我们往下翻，来往下翻，往下翻的时候，在这个地方可以看到它做了一个关于我们的 L 的一个处理，然后返回了一个 S 括号 N 括号1，对吧？我们把它删掉，把它返回一个空的，返回一个空的。OK 之后，我们现在把脚本全部释放，我们试一下看它还有没有问题。我们可以看到没有问题了啊，没有问题了。但是的话，其实你们仔细看一下控制台，我们会看见就是在控制台当中啊，它在不停的做刷新的一个操作。你看啊，现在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是可以正常的来进行抓包了啊，但是它还有 bug。是吧？已经可以正常的抓包了。虽然说我们已经正常抓包了，但是的话，它的控制台是不能够正常输出的。我们继续来到这个文件，我们来到刚刚的123的一个位置，同学们仔细看，在它的这个123的处理的下面啊，它还有一个，看啊，在这个地方，看没有？在这个地方，它这个地方的话也是去检测了它的一个操作。我们同样可以把这个地方给它删掉，让它返回一个空的。对吧？你看，当我们把它删掉返回空之后，你可以看到我们的控制台啊还在刷新，对吧？我们没有刷新网页啊，等一下刷新一下网页，我们刷新试一下。当我把它里面的一个是 L 里面的123处理，其次还有个 close 给它关闭，其次向下方的这个 return 的这个检测的这个地方啊，我们也把它关闭，是吧？这个控制台的，来，我们重新来访问一下这个网站，我们复制网站地址重新进一下啊。它有点慢了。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现在进去的时候，它好像进不去了，对吧？我们稍等它一下，看一下是什么原因。进去了啊。那么现在进去之后，可以看到控制台的话，它还是在有做不断的刷新操作。你看啊，对吧？还是有在做不停的刷新操作。那么像这种不停的刷新操作啊，其实同样的，它其实在我们的网页当中啊，它会有一个方法叫做 LOCATIO No Cache。对吧？No Cache，我们可以搜索一下 No Cache，看一下在 No Cache 当中啊，它有用到了某一些方法没有？我们从第一个开始，这个地方是我们注释掉的方法，来，我们找一下，来，我们看一下啊，好像没有啊，像这个叫做控制台刷新，对吧？好像它不是包含在这个文件里面，我们再找一下啊，没有。对吧？没有，它没有在这个文件里面，对吧？它没有在这个文件里面。那么像这种的话，我们可以来全局搜索，像 No Cache 当中啊，它是有一个方法的，
你看啊，我们随便打开一个网站，比如说我现在进入3w 点百度点 com 来我们访问，然后在这个网页当中，你看我在控制台里面输入一个 location 点，它有个 RELOAD 方法执行，你看页面刷新，看到没有？你可以看到，像在这个地方，它会直接给我们来进行它的一个刷新的一个操作。所以啊，我们在这个网站当中可以去全局进行搜索，来全局进行搜索，看一下它有没有用到的这个方法。当我们搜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它实质上有没有我们其实不知道的。为什么？因为在这个时候控制台一直在刷新，我们搜索的话好像不太行啊。我们在这个地方来搜索一下，搜不到，没有，对吧？没有。OK，那么在这里啊，它又是一种什么情况呢？我们来思考一下，像控制台的刷新啊，它一般会有很多的问题的存在。你看，我们在这里，它在刷新的时候，它上面它会有给我们解释啊，它会有一个解释。你看，我们可以跳转到它的相关的代码里面去。你看手快一点啊，你看可以跳转到相关的代码里面去。你可以看到，其实也是在我们那个文件里面去做处理。你看，在这个地方，你看。我们会发现它在这个地方啊，它里面也有做我们的一些相关的一些处理。你看，来，那么在这里啊，我们可以找到这个方法，来找到这个方法，整个 T1还有个 N1，对吧？我们可以尝试把它注释，看一下会不会出现我们的代码错误的问题。保存没有？来，我们再次刷新一下啊，保存之后刷新一下。当我们去刷新的时候，可以看到咱们的控制台啊，它直接就报错了。对吧？数据不出来了，它告诉我们有个 T1没有被定义啊，不行，对吧？那么像这种，我们该怎么来解决呢？来，我们来分析啊。其实它在这个时候啊，它在加载的时候，各位你没看到，其实我们可以快速的截个图是可以看到的啊。它这个地方是告诉我们的一个错误信息，它是说有什么什么 is not function 啊，它不是对吧？不是一个方法或不是一个函数，这是因为我们把它里面的有些部分给它注释掉了，所以它会产生像这样的一个问题。我们其实啊，在这个地方直接去找到它这个方法，你看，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核心方法是在这个地方，看到没有？我们可以打一个断点给它。哎，怎么保存不了？我们重新打个刷新一下页面，看试一下。来，格式化一下。好，你看，怎么打不了断点？来，再刷新一下页面。来，重新进一下。我看一下啊，它这个地方我们做了本地覆盖之后，怎么断点不了呢？来，我们重新进一下。奇怪了，稍等一下啊，我们再刷新一下。对吧？我们发现它在这个地方它断不住，是吧？它不能够断点，有没有发现？啊，这个是我们替换的原因，对吧？当我们启动本地覆盖的时候，它就出现这种情况。来，我们解决一下这个问题啊，它这个问题稍微的有点复杂。我看一下啊，是什么问题？来，我们重新勾选它的脚本，我们来刷新看一下啊。来，我们一直调试进入到我们刚刚的那个文件，就是我们自己已经保存到本地的啊。然后我们在这个地方啊，去进入到我们刚刚报错的位置，刚没有做记录是吧？没关系，我们往下翻，是在太多了啊，我们先把它释放掉。来，我们先找到我们的报错的这个代码这里啊，来做一个记录，Ctrl C copy 一下，好，勾选脚本触发，然后页面刷新，来走。像这种反调式啊，其实我们有很多场景也会遇到啊。来，我们看啊，只要细心一点，其实都是能解决的啊。我们看一下现在能不能断点。现在还不能断点是吧
这样吧，它不能断点的话，我们直接来看啊，我们直接把它整个这个 Z 方法直接给它全部注释掉，来把这个整个 Z 方法给它全部注释掉，来，然后释放脚本，我们看一下现在有没有问题，来保存一下啊，Ctrl S，然后刷新界面。但有时候你们要注意啊，因为有些网站它可能会采用的是混淆啊，它 JS 是混淆的。像那种如果是混淆的 JS 的话，可能它处理起来啊就没那么好处理啊，你们需要注意啊。现在可以了，你看现在是不是没有问题啊？然后没有问题之后啊，这个网站其他的还是没有变的啊。我们可以点击分页，然后分页之后啊，它在里面会返回接口，它同样是在头部，头部的话会有一个哈希，看到没有？有个哈希。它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直接去尝试搜索它的路径啊，可以直接搜索路径，我看一下能不能直接找到啊。我记得它这个加密当时我们跟站也可以找到，对吧？来搜路径，搜路径的话也是能够，可以搜到路径，但是的话好像没有哈希没有哈希啊，那这个它只能跟站了，那我们可以去跟一下啊，它异步站啊，然后我们跟站，然后但是在这个地方我们会发现它一个很尴尬的地方，它就不能断点是吧？来，不能断点，我们通过 XHR 来进行断点，来通过 XHR 断点。这个断点的话，正常来说应该是可以断点，应该是我覆盖的时候没做好，没关系啊。来，我们点第3页，你看，这样也可以啊。只是说现在它是在一个 VM 文件里面嘛，对吧？一个 VM764啊，其实就是我们刚刚所覆盖那个文件，看，其实就是它啊。来，我们来看，那么在这里我们找到它的各个异步逻辑，然后在它的异步逻辑这里给它打一个断点，来给它放掉，然后点击第4页 ，OK，然后直接看一下它的这个逻辑是怎么加载的啊。对象是 T 对象 Hideos 里面的哈希是没有生成，没有生成，那么我们找到它的异步，也就是 P 方法里面包含了几个内容，看一下第一个。在第一个里面，我们是很清晰的可以看到啊，在这个地方它里面会有个哈希，你看这就是它的加密，你看这就是哈希啊，没有变啊，跟这个之前我讲过啊，跟之前一样的啊，你看就生成了我们的头部。好啊，这个比较简单啊。那么像咱们在座同学们，你们自己在课后可以去尝试一下啊，像这种，其实除了这个之外啊，我给你换一个网站试一下好吧，给大家多来体验几个网站。记住啊，像这个覆盖，我们网站调试完成之后，可以把它全部删掉啊，这样会比较保险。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网站，这个网站跟刚刚的其实也是差不多的。我们来看啊，我们右击啊打不开啊，我们直接先把地址给它保存一下，不然等一下给我们关闭了啊。你看，我们访问，当我们访问它的时候，页面加载之后立马就变成纯定向了，看到没有？加载之后啊，立马它就自动的给我们来进行了纯定向。同样的逻辑啊，其实像这种我们也是一样的，可以首先啊勾选它里面的脚本，哎，这怎么有这么多断点，把它删掉。你看，勾选它的脚本，也就是事件侦听，然后来进行页面的访问。然后我们访问之后啊，哎，它这个是 IS 的啊，瑞数对吧？我们来搜索 Wonder 点 Cloud，好，来断。这前面是瑞数的生成文件，我们可以不用管它。然后我们看一下后面有没有我们要的内容。把这个可乐给删掉啊，括号不要啊，因为有些它不一定带括号啊。没有啊，我们搜索的时候发现它没有，对吧？来看啊，再找啊。好，刚跳过了啊，不好意思，刚跳过了一个啊，有没有发现？刚刚我跳过了一个。那么像这种的话，我们可以让它重新的来刷新一下，来，不要点太快了啊，点太快它跳过了啊。来，在这个文件里面有一个，来我们看，有没有发现这个跟刚刚那个文件是一样的，只是说它方法不一样。这个是一个叫做 H 的，对不对？你看，这是叫一个 H。然后其次我们再看一下里面有没有123。当我们去搜索的时候，可以看到这有个 S 等于123，然后在下方它做了一个判断，跟刚刚是一模一样的，有没有发现？跟刚刚是一模一样的，只是说我需要把这个给它删掉，然后这个给它删掉。然后还有就是控制台，控制台的话，它会不停的给我们进行刷新，你们也需要把它删掉。其实比较简单啊，比较简单，你们自己在课后可以去尝试一下进行练习啊。它其实这种网站它很常见。OK，
这就是关于我们目前这个是目前比较新的一种反调式的一个处理啊，各位可以在课后可以注意一下啊。键盘这个是123啊，不要搞错了，一个映射源。如果喜欢何老师的视频，记得1键3连，深度投个币，我们下期再见。